所以您觉得飞机突然这样一架波音777-200的大型客机，而且这个机龄时间也不长，只有11年，它突然失去联系，您觉得可能会发生有几种可能？我想有大的有3种可能，一种就是说，整个飞机的结构出现突然的解体，这是一种情况，在空中发生解体。发生解体。第二种情况就是说，整个通讯包括雷达设备被人为控制切断。第3种可能性，我们还是有，就概率很低，就是说整个雷达通信设备出现整体故障，这3种可能性。最后您提到的最后一种可能性是所有的跟地面保持联系的，我们知道这个波音777有5套不同的设备全部失去，您觉得可能性非常小？非常小。人为控制的可能性，也就是说通信系统被人为控制的可能性，我认为您觉得大吗？也比较小。所以我们剩下的最大的可能是飞机在空中发生了解体。所以我想请您告诉我，什么样的情况下飞机可能在空中发生解体？从这个飞机的这样一个整个结构解体的话，我想这个有几个方面，一个是由于飞机的这样一个长期的使用，所带来的飞机结构疲劳突然断裂。那这样一架飞机777-200这架飞机，它的服役时间只有11年，您觉得够久吗？但我们知道还有一个消息可以补充，就是它在2012年在浦东机场曾经是发生过跟中国的东航发生过飞机的碰撞，所以它的机翼是受到过损害的。就是说，因为这个突然的整个解体它，并不是说整架飞机突然一下结束，也有可能就是受到损伤的或疲劳受到损伤的部分的机翼，它机翼可能折断，垂直尾翼都有可能。它如果只是飞机折断的机翼折断的话，紧接着导致的一定是空中解体。可能那就是这个东西下来以后，它就发生这个整个一个它的姿态的变化。你像这个91年发生这个图150就是这样的，最后由于垂尾的这样一个折断以后，到了整个飞机的结构。那我想再请教一下，如果在空中发生突然解体，那我们知道在1万米的高空到它垂直降落到海平面，自由落体的时间也有14秒。这14秒钟的时间里，您觉得，比如说这个机长或者其他人员没有机会发出求救的信息吗？因为在这种紧急状态下的，因为来不及处置是吧？非常困难，因为这个出现故障以后，它的整个结构它从人的或心理生理上有这种可能，没有足够的时间。来控制这样的。除此之外，除了结构疲劳之外，您觉得还有哪几种可能？还有就是说，碰到了一个突然的这样一个紧急的这样一个气候，持续的颠簸，出现的结构的，解体。但是我们也知道有其他的这个旁证在说这个如果根据这个时段晚上凌晨。在这个区域的话，它的空气状况其实是比较好，天气状况比较好，而且这飞机已经是在平流层了。所以您觉得突然发生这个异常的天气、这个极端气象变化的可能性大不大？因为这个也不能说这个气候条件呢，现在也没有说谁发布了一个非常权威的这样一个信息。但是在这样一个高度的发生故障、气流的这样一个信息的话，就这样一个突然事件的话。在原来空难事件上出现过这种，也曾经出现过。那么，另外这个11000米这个高度到底是不是这个高度，现在还没有确认。我们现在知道只是它最后的一个，对，现在都没确认信息。对数据好。那么还有一种可能性，那就是说这个出现了最后如果出现，您说的是碰撞，碰撞跟什么样的东西碰撞会导致它的这个最大的这个就是飞机的碰撞，这是一种可能。小型飞机的碰撞都有可能，但是目前好像并没有类似的证据。您还回避了一点，就是人为的因素，人为的因素造成空中解体，您觉得可能性大吗？不能排除，至今不能排除。不能排除，因为但是我分析这个角度上讲的话，可能如果出现了人为这样一个巨大的冲击的波动了，应该在托运行李底下，在托运的行李当中，这种可能性比较大。人为直接上去从机舱里面上去，我认为还是比较困难。所以您判断下来，最大的可能这架飞机失联40个小时，它在空中解体的可能性是非常大。